尊敬的战友们好啊！这个我刚跟这个我们的其他两个律师开完会，基金的律师啊，因为我呀已经在2个月以前，在所有的基金里呢，已经要求辞去一切职务啊，一切职务，为的就是我说王岐山如果当上了副主席，那么对我们这个基金来讲将有巨大的影响。那么当时啊，很多人说，那你不是说他不能当副主席吗？我说他一定会当的。我不说他不当不上是个战略，希望他尽快当上。结果现在真当上了，当上以后这基金就来找我了，说怎么办？我说我辞去一切职务，因为不要给你们带来麻烦，然后跟他们所有脱离了关系。那么另外一个呢，就是发生了一个事情很有意思，因为在这之前啊，我和所有的大概7、8个基金吧，签过一个这个协议。说方正的股票低于15块钱的时候，我赔他们钱；高过15块钱的时候啊，高过15块钱我挣的钱他50%，我50%。为什么呢？我告诉他们，你们方正的股票它实际上价值一定是超过15块钱的，因为这里面有2个所有的证券公司没有的原因。第一个就是正北大方正证券的背后。啊，它错综复杂的股权关系和代持的关系，李友和李友的背后老板，原来的贺国强，后来的就是江家啊，还有一个北京大学代持的，还有现在我不能说出口的政治局常委的家族在里边掺和着，这些秘密他不可能让任何一个真正的私人企业和海外企业获得，那么他们又没办法把那么大的钱给套现。他们就会想尽一切办法，实际上就像我郭贵一样，骗别人来投资，然后呢，他还要实际控制，结果骗了一个又一个，骗了一个又一个，就骗到我说我不认了，结果我们发生争执了。那接下来他怎么办呢？接下来他还是这个情况，他还要继续想尽一切办法找别人来投资，然后把他的钱逐渐的给洗干净。那么呢，这种情况下他是不可能让别人当大股东的，这就是为什么今天。说一国之力啊，抓了李友以后，五罪四罚还回家，所有小情人，所有的这些情人啊，跟他一起都回家了，还继续在方正，继续在北大，啊，像胡舒丽这样的女人，天天为李友唱歌高歌，在李友没进去以前都唱高歌，在李友进去以后还说李友好，李友出来以后一个不报到，这都是利益。胡舒丽又跟北大没有利益，没有关系，那天理不容，那正常吗？那不正常。那么胡舒丽是为这些真正的盗国贼们是抬轿子了。王岐山、江家，他敢帮吗？他不敢帮。这公平吗？当然不公平。这就是当枪手的，专门杀穷人和杀党内这些盗国贼的对面的人。那么这些事情会导致什么？这些事情就导致整个股票的价值变形。另外一个大家看到了，我们竟然是这几家基金头两天去在香港去不同的证券商去买股票的时候，日本的投资商、新加坡投资商、英国投资商、德国投资商、美国投资商，通通得出个答案：哪家股票可以买，不可以买方正股票，不可以买方正股票。你们听说过吗？共产党，中国的盗国贼竟然能下文给香港的证监会，所有的证券商不允许任何人去买方正的股票。大家你们可以试试，原因很简单，因为方正的里面有着方正科技和方正几家相关公司里边控制着国内的盗国贼们的洗钱的工具和信息，例如像上海银行，这都是他的战略合伙人。还有一个更重要的，就是他们控制了国内的网络媒体控制的科技，方正手里边叫源代码，连中办发文的源代码就在方正科技手里，所以他不可能让别人来染指。那么当现在海外的这个你查一查，方正股票在过去30年香港交易量是最大的时候，他们马上下命令停止，为的就是掩盖盗国贼的洗钱和他还没有完成的洗钱的目的，还有要完成，不能让人家掌握他们的核心技术。但是恰恰说明方正股票价值远远超过现在，它现在到了6块多钱，方正股票绝对超过15块钱。
而且方正现在正在想尽一切办法把他相关的资产正在剥离啊，正在剥离，不管他怎么剥离，他都不允许，也不应该，也不合法，在香港的券商当中发出通知，不允许人家买方正股票。亲爱的战友们，你们试一试，如果你买超过3%的股票，能买到方正股票，可以找官位提前签订一个对赌协议啊，签对赌协议，你能买到3%，郭文贵未来付出你买的价格的高一倍，前提啊，先和我签合同，你先给我签，有多少我买多少方正的，有多少我买多少啊！但是呢，一定要根据证监法的规定，合法的买，合法拥有，低于35%不要，3%以上的先签协议我买。所以方正股票看出了整个盗国贼违法乱纪，无法无天，完全是欺骗国世界，哪有一个在香港的这个两地股的股票竟然用行政命令法律违法的让人家不买。我想问问习近平主席、王岐山副主席，这是你们的国策吗？这是你们的改革开放吗？这是你们真正的要依法治国吗？到现在的一个国家在为一个方正在抬轿子，为这个装了那么多棺，装了那么多人那个棺材还在抬轿子。你去想想，王岐山书记，你不是搞金融的吗？你们出这个政策，上海银行拿着那么多人的存款在到处洗着钱，收我65%的利息。中泰信托是肖建华和曾家代持的，叫曾宝宝以65%的利息，那我一个42套房子价值100多亿用10亿拿走。江家像上海银行竟然都是通过法院用拍卖的方式啊，拍卖的方式掠夺抢夺郭文贵，用这个37亿拿着我300多亿的房子。然后方正证券你在香港啊，不在你大陆控制范围之内，相对还是挺独立的一个国际化市场，竟然下文不允许买方正股票，天理何在啊？所有的大陆私人企业家们，你们去想想，你们的下场是什么？你们的未来是什么？你们所有的钱和股票，未来所有的资产，他们根本不允许你去碰。当你去碰的时候，你就会是被洗钱啊，你就会所谓的被诈骗，叫被非法经营。我们香港的好几个员工被抓回去以后消失，香港人全叫非法经营罪，天理何在？大陆有什么权利定香港人非法经营？你的法怎么适用香港法？到现在我的同事取过交还在失踪中，听说这个人已经被折磨得半死了啊，这家人现在找不着啊，取过交现在还是丢失中，还是在我们公司里边现在上100亿资产在他名下，我们在香港的资产上1000亿被你们非法控制，香港的警察竟然说是我们涉嫌洗钱，涉嫌洗钱查了7-8个月也查不出来，就香港警察竟然跑到我员工的香港员工家里面去，都是在半夜去敲门，把老人家吓尿裤子，把人家家里女人吓得躲在屋洗手间不敢出来，这就是香港警察现在已经坏到这种程度，香港警察竟然把人这个从把香港人说我要跟你谈一谈说说话到地下室摁在车里送给了深圳，到现在人找不着，香港警察已经完全成了黑社会，这一年的堕落和罪行多么的可怕，竟然给各个券商警察去谈，如果你们敢让别人买方正股票我就把你们全抓起来，竟然是和我们合作的基金的律师，香港10几个警察跑到人家办公室去，香港前5大律师事务所要说只要你们敢给郭文贵办任何手续我们就把你们全抓了，另外一个前3大律师事务所是跟我一个合作的基金的合伙人冲上去，我们只是一个我要和他们分离的协议，跟他们不合作了，结果他们误听了信息跑去把人家全抓了，说什么涉嫌洗钱，香港警察和大陆警察现在涉嫌洗钱非法经营已经是个大布袋罪，想装谁就装谁，香港的富豪和大陆的企业老板走着看吧，所有今天文贵所经历的事情都会在你们身上发生，而且只有过之没有不及，你们去调查调查方正证券的事情让你们多恐怖，未来任何人的股票都有可能发生这样的事情，不允许别人买也不允许你卖，还不允许你碰，否则就叫洗钱或叫非法经营。
盗国贼的猖狂，就到了天理不容的程度，还在那中南坑中南在里边装妖装怪呢。记住，任何一个国家和民主都不可能长期让妖和怪统治着，那是你末日的时候，一切都是刚刚开始。谢谢。尊敬的战友们好啊，我这早上一醒来啊，看到了好几个好朋友给我发来的信息，说文贵啊一定要慎言慎言呐、啊。哎，这个然后下面说又看到你说你可以拥有多国护照啊，你又可以娶 N 个媳妇了。哎，我没说这话呀，我这很奇怪呀、啊。啊，原来是又是在有人把过去的事儿传到一起，然后造出谣言啊，谣言造化我啊，这就是这个盗国贼们现在拼了命的啊，就是造谣再造谣。另外一个呢，就是我的律师给我发了个信息啊，律师说呀，有一个叫为什么餐的啊，外号叫为屎为屎啊，还给人写信说我们是民主民运人士，你们怎么可以代表郭文贵呢？你说这个委实这种连流氓都不如的人，这种烂人啊，祖宗八辈上做了孽的人，怎么捏出这么一个东西出来，还敢打着民主民运？全天底下谁敢说民主民运？你说你委实息怒，你害了多少人呐、啊？你害了多少人呢、啊？结果我是头两天听说呀，王岐山在某个场合啊，说这个海外的有帮弟兄啊，还得照顾照顾啊，当时海航的人都在场啊，这个最近海航大家要注意，海航要回光返照了，啊，要回光返照。海外的那些砸锅人士，还有所谓的那些假民运啊、假民主人士，专为王岐山在这块摇旗呐喊的，还有钓鱼的这个博讯这样的网站，啊，会有动作，啊，会得到主子上给点狗粮。但是你也别忘了，这是美国，这不是中国。啊，不是你想干啥就干啥的。另外一个，这个很多这个咱们战友在问，下一步怎么爆料？我昨天在视频里已经说了，我们现在是要给王岐山先生、孟建柱先生、傅振华先生、孙立军先生，要给人家机会，人家又回来了，又回炉了，人家需要安排勾兑啊，把自己的小弟弟、小孙子、私生子、私生女。然后的钱再搬弄搬弄，然后给一个很好的理由让海航回光返照，这叫重组，重组债务，重组资产，重组，然后换几个领导，然后国家的去派几个即将退休的人，瞒山过海，盗国贼的盗的手段那是超出常人所想象的。所有的中国同胞们要问一句话，王岐山是什么理由回到党内的？王岐山的老婆是不是拥有美国护照？王岐山家的姚庆是不是拥有海航的股权？冠军的作为一个王岐山的私生子，可不可以 DNA 鉴定一下？刘成杰的 DNA 是不是可以鉴定一下？孙瑶到底他爸是谁？他妈是谁？怎么除了玩狗还玩熊猫？还有银行那么多钱，他到底是咋回事？为什么那么多人田国立、田丁，是不是田慧宇，这家里人都坐七八七，都坐海航的飞机，那咋不坐天航的飞机啊？你咋不坐着那俄罗斯的飞机？为啥呀？再一个，银行的那么多账号、那么多存款是真是假，是不是应该说一说？既然有人跟我说建议，郭先生你把资料寄给中纪委吧，这些人脑子你进了什么了啊？中纪委是王岐山家的小二，小二是王岐山的小二啊，现在这些小二都不是了，中纪委那监察委都不是你王岐山小二，人家是二把手，永不退休的二把手啊。去想想当年的大宋朝的高俅和蔡京加一起都不如那王岐山一个胳膊厉害，人家王岐山先生现在是哪硬啊？全身哪都不硬，嘴硬，更重要的是什么？现在是干私生子硬啊，人家的私生子硬，人家一个叫冠军，还有更多呢。刘成杰呢？刘同子是谁呀？谁是他爹呀？私生子硬，私生子年轻，人家要靠私生子生存，这叫什么？盗国贼的未来就是人家私生子、私生女的未来。人家现在哪不厉害？钱多呀，美金硬啊，不要人民币，也有美金呢。所以说，
张远不说咱们怎么爆料啊？很简单，让人家勾兑勾兑，让人家排排阵、布布局、暗杀队伍、蓝金黄手段、利益输换、利益疏散，啊，输完了以后，输送完了，人要再搞出几个大动作啊！岐山同志头两天人说了，他要搞几个大动作，大动作我都知道，在北朝鲜的事儿上，他要出头露面；中美贸易上要出头露面。然后到中欧的谈判上出头露面，然后飞趟俄罗斯，再干趟日本。你看，啊，这自己就像那个猫狗大战时那个猫一样，身上全是武器，刀子叉叉，叉，全弄完了。然后啪回来了，一看，王岐山回来，那谁干的事儿？王岐山同志感觉党内那就拍着桌子该吹牛了，梆梆梆梆敲着桌子啊，打，看看我怎么着，押听的怎么着，扳手腕我赢了怎么着？党内一片哇，老王厉害呀，厉害厉害，这就是人家老王猴猴的呀，原来是救火队长，现在改了，这叫救灾队长，救习主席的灾啊，灭除习主席的难，帮助中国人摆平灾难啊，下边是救灾高手，你看着吧，所有的宣传委实啊，什么这些人啊，夏金莲啊，胡平啊，啊这些了，天下没有王岐山都不行，甭说是共产党了啊，中国人没有王岐山活不了，全世界没有王岐山活不了啊，然后外国的媒体都得放出媒体，王岐山不愧是一员大将，天下难得的奇才，中国太聪明了，为什么？因为他会把中国人十四人的未来，十四人的所有拼命学换来的钱财，十四人的子子孙孙的安全给你卖了，到了你的国还得卖了你的国，卖了你的国还得让你说感谢他，这是什么？哑巴被强奸，有苦说不出来，啊，哑巴想有苦说不出来，这就是王岐山的盗国贼集团。所以我没爆什么料，等他出手，让子弹飞一会儿，你等他在这块高兴拍桌子回去灭贼大英雄的时候，咱们再出手。所以咱现在要把咱们的媒体系统建好。大家拭目以待啊，拭目以待啊，这个还是那句话，我老家说的，这个深陷和阳谷是现大现，意什么意思？你要不服咱就现来现的试试啊，试试。另外一个有一句古话呀，我们都要值得学习，不是不报，时候没报，老天看着了，老天能让王岐山回炉当副主席，这是上天给我们最大的礼物。我这句话说了很多遍了，文贵说的爆料不是娱乐，我不像某些人在那块臆想症道听途说跟你比划着，然后很多人很享受，我讨厌，我没有时间去浪费这种事情，我没有搞时间跟任何人意淫，我也没有任何需要让别人认可或给我掏钱给我买什么这买那的，不需要，我只需要一个让大家和我一起看到结果，那就是什么盗国贼的灭亡，喜马拉雅的实现，法治自由民主的中国啊，让中国要有法治，任何人现在不提中国有法治，谁的良心就是黑了，没有法治就是我那些员工被害的结果，就像昨天我说的，连任何一个人都想象不到他们竟然把一个这样年龄的女士站了光光的在那块站着作为惩罚的，她也没犯罪，她老公被抓了你把她这样干什么，说她包庇罪啊，你给郭文贵的家人所有的拘传的时候关押的时候都叫包庇罪，最后你什么罪给判的刑啊，现在你给我的员工家人包庇状，他裸体站在那里，十四亿人民只要任何人不知道法治的重要，你的老婆女儿有一天都会被裸体站在那里，人想干啥就干啥，咱不信咱走着看，一切都是刚刚开始，谢谢所有的战友们，我这百米之外的总统家就在楼下，你看看啊，正在干嘛呢，这么多人在那抗议，看看啊，总统家，你看这就是总统的家啊，红旗下、美国的旗下就他家，看到了吧，他家，这就是他家啊，你看这就是美国，这就是法治，这就是自由，这就是无穷无尽的上天的力量，谢谢战友们。